欢迎收听一飞独步天下，我是季云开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话，就到评论区来找我吧。第864集。面对固执不化、守着自以为是的傲气不放的季大人，季云开无话可说。既然如此，父亲，你就去让云家还吧。季大人也不看看云家还会不会搭理他。季云开知道，不是所有的商人都是唯利是图的，但他更清楚，云家绝对是唯利是图的人。季大人没有价值，就算季夫人与他的感情再好，季家人也不会多看季大人一眼。就算季兰他们三个全是季大人的孩子，云家也不会多看季家一眼。更不用提季大人与云家已经没有什么关系了。云家的人骨子里都是自私的，且理所当然，比如季夫人，比如谷主夫人。而他的骨子里也流着云家人的血，是以他也是自私的。自私的只为自己而活，不会为任何人委屈了自己。没有一丝犹豫，季云开转身就走，根本不给季大人谈条件的机会。站住，你给我站住。身后传来了季大人的吼叫声，季云开却是听也不听，脚步从容地步出屋内。季云开，你给我站住，听到没有？季大人也一想不想，就要起身下床去追季云开，可是他刚一动，就被暖冬拦住了。大人，我要是你，就不会出去丢人。你！从来没有人敢这么跟着季大人说话，季大人一时呆住了，气狠狠地瞪向暖冬。暖冬却像是没有看到一样，语气平静地道：大人，如果奴婢猜得没错的话，皇上在你和云家之间一定会偏向云家，你还是想着怎么保住你的官位，还清钱庄的欠款吧。你什么意思？季大人僵在原地看着暖冬。只是提醒大人把格局放大一点，天天盯着我们家王妃，季家是没有未来的，王妃生的孩子不可能姓季。打人不打脸，暖冬这话就是在打季大人的脸了。季大人想也不想，一巴掌甩了过去。暖冬能躲，但是他没有躲，生生挨了这一巴掌。好在季大人病久了，就算恢复得好，体力也大不如前。一巴掌打下去，暖冬的脸颊只是微红。你为什么不躲？看暖冬捂着脸，季大人的脑海里突然浮现出季云开挨了巴掌捂着脸看着他的画面，那双眼有倔强，有愤怒，有委屈，有很多很多的情感，甚至还有泪花，可他却从来没有看在眼里，从来不在意他的想法。那时云开的心里在想什么？是不是恨他这个父亲？是不是恨季家？所以他现在毫不在意季家。奴婢是下人，奴婢不敢躲。暖冬低下头，一副低眉顺眼的样子。是吗？那么他呢？为什么不躲？季大人双眼无神地看着前方，不知道在想什么。暖冬听到了，也明白了季大人的意思，却没有回答的意思。王妃那样的人怎么会躲？王妃遇到困难只会迎难而上，王妃从来不是一个会逃避的人。不过这些不用告诉季大人，只要季大人安静地待着，不要出去给他们家王妃添乱，别说被季大人打一巴掌，就是被他多打几顿，暖冬也不在意，左右不会要命。与季大人不欢而散，季云开的心情却半点不受影响。他会来见季大人，纯粹是出于道义，求一个心安。他对季大人着实没有多少情感，季大人提的要求要是合理，他就看在父女一场的份上帮他一回，季大人要是看不清自己的处境，胡乱提要求，他就当作没有听到，反正他不会为了季家，为了季大人让自己为难。倒是萧九安在回去的路上关心地问了一句，真的不管季大人吗？他当然希望季云开不管了，
巴不得纪云开心里眼里只有他一个人，谁也不要管，不要理会。但是纪大人不一样，纪大人是纪云开的父亲，就算纪大人再不是一个东西，纪云开可以不理会，萧九安却不能阻止他。不死就不用管了，我父亲那人一辈子太顺了，不栽个跟头根本不知道自己有几斤几两重。还真以为没有皇家的支撑，京城的人、纪家的族人、云家的人会给他面子，简直是可笑。行，你别再管这事了，本王会让人盯着，绝不会让人取得性命。萧九安面上没有表情，心里却是暗暗欢喜，又解决了一个会占据云开精力和目光的人，很好。要是能把凤琪也解决了，那就更好了。可惜凤琪那人太精明了，太清楚纪云开的底线在哪，从来没有碰触到纪云开的底线，真是叫人不知拿他怎么办才好。纪云开应了一声，身子一软便靠在萧九安的怀里。这段时间他总是容易疲劳，能躺着绝不坐着。这是第一次纪云开在马车上主动往萧九安怀里靠。在纪云开靠下去的那一瞬间，萧九安的身子是僵硬的，之后又是狂喜。云开会主动靠在我怀里了，是不是说明在纪云开心中我和以前不一样了？这话萧九安憋在心里并不敢问出来，他怕问出来得不到答案。纪云开这人太倔了，他不想回答的问题任何人都问不出来，而他也不可能真的逼他。不过就算如此，萧九安还是很高兴，小心翼翼地环着纪云开轻声道，累了就睡，本王在这里不会让你摔着。我们什么时候去北辰？早点离开，免得再生是非。本王明天进宫，随皇上快点了结药门的事，了结了此事便可走了。只是你这身体受得住吗？我没事，就是春困，路上你让我睡你怀里就行了。萧九安坐的马车并不颠簸，一路马车的话他是受得住的。好。萧九安想也不想应下了，完全忘了他先前答应了莫七夕要一路快马加鞭赶去北辰。毕竟莫七夕什么的再重要也不能和他的王妃比，他家云开要坐马车去北辰就必须是马车。哎呀，本集又结束了，我们下集再见喽。